隔离不是唯一的方式，还有另外一种方式是慢慢慢慢的接受其他的菌虫以及其他人的意识。当你开始接受他人的意识以及他人的生活形态，开始尊重敬天，把我们的 credit 放在天上的时候，自然而然我们的身体菌虫与菌虫之间打仗的几率就小，融合的几率就大。而它融合的几率大的时候，你自然而然你就会知道你要做什么，你的身体外面的物质会开始所谓的量子化。以上2020-0322